今天我们要介绍一个很酷的老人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带着一个很酷、很炫的可以转弯的回旋车，同时也带有独角仙的脚、斗牛的脚和马达，在这个大理石地板上遨游。它待会会直接进入桌子矿坑，再回到地板，再回到矿坑2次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只是希望不要中奖而已。预备，开始。马上中奖。OK， 这样可以，我也在这，我调好了。桌子矿坑，大理石地板。桌子矿坑挖完矿，再回到大理石地板，然后又 K 了一下，再到桌子矿坑里面，再到大理石地板，一直来回，它都不会疲累。好了。好，谢谢大家。